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是5月17日，诗篇46篇11节安尼讲：万军的耶和华甲阮伫地，雅各的上帝做阮的悬台。三甲来祈祷，甲阮伫地，佮做阮悬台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阮的智慧，你是阮的倚靠，你是阮的盾牌，你是阮的保护。主啊，阮要投靠伫你的膝骨下，阮要安稳伫你的石盘顶。主啊，阮专心来仰望你，求你伸出大能的圣手来保护阮，求你阿耳空来听阮，紧紧来救阮。求你因为你的名的缘故，互阮永远无止到见效。主啊，艰难亲像大水，要淹没阮；困苦亲像大山，要将阮砍慢。主啊，阮的心忧苦，找无帮站，总是你互阮知，万军的耶和华，你要甲阮伫地。雅各的上帝要做阮的悬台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